美国最高法院的判决导致重演香港式骚乱，两党的权力决斗最终将如何涉及中国？各位网友，大家好，我是刘小飞。自从美国出了特朗普这么一个总统，美国人民的革命斗争情绪就越来越高昂了。过去几十年里边，美国社会内部争议最大的几件事儿，就包含了是否允许堕胎，是否应该控制老百姓拥枪。而最近，美国最高法院围绕枪支问题和堕胎问题做出几个判决，可能改变美国的法律，或者对法律重新做出明确解释。比如说，最高法院重新明确了公民可以公开持枪的权利，只要别隐藏携带，手不放在扳机上，枪本身不是非法型号，那么你就可以背着枪支满大街走。另一个判决就是推翻了以前把堕胎确立为宪法权利的判决，重新把堕胎是否合法的这个立法权完全交给了各州。那么以后在有些州，堕胎可能就是非法行为。换句话说，说不定在什么地方以后有了孩子一定要生出来，然后等他们上学以后还能学会互相枪击。我怀疑美国是在偷偷扩军，培养民兵。而且，美国9位大法官中的一位卡拉伦斯·托马斯还说，最高法院应该重新考虑过去关于避孕的合法性问题。1965年，美国最高法院判决说，美国人有权不受限制采取避孕措施。那说不定这条法律被推翻以后，美国会出现新的法律要求和罪名，比如非必要不避孕，或者是恶意避孕等等。其实这些判决目前还是草案阶段，并没有正式生效，但是有人就故意把草案泄露出来。所以现在一些美国民众开始在最高法院还有一些州政府门前集会示威，美国防暴警察也纷纷奔赴前线，和民众展开了激烈的对峙或者搏斗。想当年我们在香港看到那些废青的骚乱场景，什么烧国旗、举着雨伞挡催泪弹，现在在美国都完美再现。目前在联邦最高法院9名大法官当中，有6名是共和党总统提名的大法官，其中就包含了这位极力主张放松老百姓持枪、反对堕胎还有反对避孕的这位黑人大法官卡拉伦斯·托马斯。1991年是老布什非要把他塞进了最高法院，而当时努力阻止他进入最高法院的就是美国现在这位总统拜登。拜登当选总统之后，这位托马斯大法官的妻子还连续几十次要求特朗普的幕僚长，让特朗普赶紧想办法推翻大选结果，并且还积极游说亚利桑那州的一些州议员，要求他们抵制拜登当选。所以托马斯可以说是拜登的政敌，也是带动共和党极端保守势力的一辆小火车。现在最高法院的内部争议已经把最高法院变成了民主党、共和党的战场，而且这次判决还会把矛盾从最高法院扩散到各个州，恐怕每个州都会因为本州能否堕胎、能否避孕、要不要搞种族隔离打得不可开交。而美国共和党大法官们最后的目的当然是要通过这些争执继续打击民主党，说到底就是要在选举中协助争夺国会的席位还有总统的宝座。表面上这些事儿好像跟中国无关，但是我们要关注一下，如果共和党上台，那么美国对待俄罗斯、欧洲、中国的态度会不会又出现一轮的反复？而民主党、共和党为了争夺选票，一定会表现的都更加的政治正确，更加的保守。比如说，为了赢得一些红脖子选民的支持，共和党的党鞭已经公开宣扬应该恢复种族隔离了。而由于俄乌战争已经让中美俄欧4方的关系出现了新的格局，所以美国的态度变化有可能也是触一发动全身，对我们的影响也可能会出现新的变数。比如说，特朗普再次上台的话，他会不会重新开始当年减轻俄罗斯压力，更加努力对付中国的这条道路？而民主党为了争夺选票，是不是也会在反华问题上表现得更加积极，演出一出好戏？如果是那样的话，我们还要看到，一旦俄罗斯缓过一口气之后，俄罗斯又怎么看中国？所以面对现在的情况，我觉得我们的外宣也可以在国际社会上聊一聊美国的人权问题了。比如，我们可以指责美国一部分政客放松枪支管制，有造成种族灭绝的行为；再指责另一部分美国政客禁止美国公民拥枪，导致在高危社会里边生命无法保障。或者我们指责一部分议员试图让美国女性失去对自己身体的控制权，再指责另一部分美国政客无视胎儿的生存权，毕竟胎儿的命也是命。双标拱火，这都是技巧，我们可以让不同的媒体分别去说。
其实呢，美国有些老百姓也受不了这种斗争给社会带来的不安全感。我看到推特上居然有一个10岁的美国女孩叫奥利维亚，呼吁中国领导人向美国派出解放军，因为美国人需要自由。我觉得应该告诉这个女孩，您还是到中国读书长大算了。美国这个猛生孩子、猛玩枪的国家，我们可管不了。好，关于美国内部会不会出现新的巨大分裂，今天呢我们就聊到这里，欢迎大家继续关注我们的栏目，我们下期再聊。